欢迎来到你素未谋面的巧克力天堂天津。天津绝对是全国最会做巧克力美味的宝地。一个视频带你吃遍天津所有好吃的巧克力美食。出发 ！Hello， 老婆们早上好，欢迎来到我的巧克力寻宝之旅。第一站就冲着这个大名鼎鼎的巧克力蒸饼，你就瞅瞅这躺在蒸笼里冒着热馅儿的大白胖子，它怎么可能不好吃？我拿到手还是热腾腾的，捏下去特别暄软。哇塞，第一口就惊为天人，咬下去满满的巧克力爆浆。它用的是纯可可脂吧，所以巧克力的纯度和浓度都很高，很上头。你们就品品这个巧克力蓄势待发喷涌而出的状态，巧克力也太多了吧？嘿，这可不是吐槽，这是我甜蜜的负担。你们看我笑得合不拢嘴，就知道我有多满意这个巧克力爆浆了。它丝滑浓稠的，好像加热后的冰山熔岩。它的饼皮也很好吃，软软糯糯，还带有弹性。关键这小家伙身价才5块钱啊！此时此刻，我就希望能有一部传递美味的手机，也馋馋你们。你去得。哈哈，第一家就把我吃爽了，马不停蹄来西湖道这家大名鼎鼎的知味珍。小小的店面里面却别有洞天，姐啥都不要，就是冲着你家的费列罗凉果来的。哎，他家有巧克力蒸饼，那就买一个和刚才的一决雌雄。首先来试试这个软软糯糯的团子，人家闺名叫费列罗凉果。哦，小瞧它了，这个糯叽叽的团子好好吃，里面仿佛包了一整颗半流动的费列罗夹心。它的外皮又不一样了，是软软糯糯的糯米，还包了一圈满满的椰蓉。好好吃啊，外面是糯米。其实我买的时候还觉得一个6、7块有点小贵，但吃一口真的美到了咱巧克力脑袋的心巴上。既然你们吃不到，那我就隔着屏幕馋馋你们。这个是他们家的巧克力蒸饼，我放到晚上才吃。这感觉流心更夸张。这是我万万没想到的，因为放凉了嘛，它整个包子体变得有些松散，但这个馅儿真的很争气，咬一口就猝不及防的爆浆。我是巧克力包浆，瞧你那不值钱的样，好夸张啊！虽然它面皮没有中华丽那一家更软，但是它巧克力爆浆更夸张。就这两家比较起来，我觉得中丽华的巧克力酱更浓稠，吃多了可能会小腻。知味真的就更像流动的潺潺溪水。不过试想一下，如果有这样一条流淌着巧克力酱的小溪，我愿意一天进去洗3次澡。也就做做美梦吧你。这就是叫说教。天津，你可别太离谱，这么会做巧克力，我今天眼角多出的笑纹，你得负责。紧接着，开心的冲向南市的这家炉炉香。就是说，天津真不愧是烧饼天堂，万物皆可烧饼。我一眼就相中了这个一瓶巧克力，这品种多的，光是站在这儿就有一种后宫佳丽3000任君挑选的快乐。谁懂啊？吃货这简单的幸福，在南市随便找了个店儿就开吃。不过呢，他家的烧饼便宜归便宜，小也是真的小。这一个个小家伙看着像棋子，吃着像蛋黄酥。它不是爆浆的，是那种巧克力生巧。我严重怀疑吃巧克力会使智商下降，怎么今天我说话都不利索？你怪我。和刚才的几位仁兄比，这里面的巧克力就走的一个低调沉稳派，它是那种很老式的凝固的巧克力酥。我还吃出了一点点枣仁的味道，不知道咋回事儿。下面这个撒了黑白芝麻的，就是他家最有名的真人巧克力酥。不过呢，我看网上的宣传哦，它也是一口爆浆的，结果我这个咬下去并没有。这个更好吃，里面的生巧更苦。大概也许是我手上这个在进我肚子前去南极走了一圈。不过呢，它越咬到后面越好吃，因为里面有大颗的真人巧克力。哎，你别说，咯吱咯吱的榛子仁搭配着凝固的巧克力，还意外挺和谐。很像蛋黄酥巧克力。吃巧克力一时爽，腻也是真的。下面一站咱们就来吃冰。要知道天津人做刨冰那是1等1的绝，咱就是说这环境也太接地气了吧，跟撸串似的。噔噔噔，我的4黑刨冰来了，第一次来吃的宝贝，强烈安利你们点它。刚拿到手，上面一层白色冰沙，看着平平无奇，但实际上越挖越多宝藏，超级好吃哦。它的馅儿超级多，全埋在下面。所谓4黑就是桑葚、蓝莓酸蘑糕、巧克力酱和红豆。刚开始挖到它的红豆冻得邦邦硬，没啥味道。但是当它融化之后，和酸酸甜甜的蓝莓桑葚融合在一起，哇塞，那口感真的绝了！外面30度的高温，谁懂这一口的含金量哦？哈哈，吃了刨冰，我的巧克力魂又苏醒了。来吃这个无忌高干。虽然是巧克力专场，但他家还有一位漂亮的红果小姐姐也得拿下。说实在的，这种形态的高干咱还是第一次吃，长得有点像南京那儿的粑粑糕，但吃起来是很健康的软软糯糯的米糕。这个红果馅儿真的酸酸甜甜的，好好吃。但今儿的主角不是它，是这个黑米巧克力的高干。这里面的巧克力和刚才几位又不一样了，它有点黏黏稠稠，还会拉丝儿的状态。它既不是浓郁的生巧，也不是流动的巧克力酱，我吃着有点像路边画糖画的那种巧克力酱。虽然吧不会一口惊艳，但巧克力又能难吃到哪儿去呢？这里吃几块高干，再挖几勺刨冰，美滋滋哟。
在天津的这几天，我吃了4、5家刨冰，可以说是好吃的各有特色。其实呢，吃刨冰不光是那个味道，我更享受挖它的过程，感觉在探险寻宝一样。不过呢，屏幕前的老婆们还是不要贪杯，你们都懂的。下一站故地重游了这家大车庄老式面包，我还记得2年前第一次吃到他家的黄糯米和雪糯米的面包，真的惊为天人，超级好吃。接而来也不废话，直奔主题，拿下巧克力，揭开你的盖头来。不过这个馅儿怎么比预期的要少很多？小面包，它这个里面的巧克力凝固了。好家伙，辜负我的感情是吧？它是典型的老式面包嘛，所以整个面包体比较干硬，重点就是里面的馅料。你这么看，它的馅儿还不错吧？一块浓厚的生巧，还盖着湿润的巧克力酱。但是我和你们说，它这个味道其实很一般般，主要是吧，它这个巧克力不是我想象中那种纯苦的，而是带一点甜津津的，一般般。所谓同行衬托原理，大车庄，你应该反思一下你家的巧克力面包，为啥在巧克力之都不能出圈呢？要你教育我。可千万别走开，下面这家店是我今天吃下来最满意的，就这家爱德顺。他家一进去就是琳琅满目、眼花缭乱，我愿称之为天津人自己的稻香村。哦不，它还有很多创新的糕点，就比如他家最出圈的巧克力拿破仑。记住这个糕点。本坚果脑袋又拿了个巨大的核桃牌。Oh my god， 它这个巧克力拿破仑也太大了吧！不光体积大，一整个沉甸甸的，而且酥的不行。给你们看看这个厚嘟嘟、超丰富的切面。哦，巨大一块，这个才15块钱，好壮。软，好好吃。浓浓的巧克力酱，真是香死我算了！它在我心中已经超越了之前的巧克力蒸饼，真的巨无敌好吃。我本来就很爱起酥可颂类的嘛，它这个每咬一口都酥到掉渣，里面的层次超丰富，有很多大颗的巧克力核桃仁，太大了，分开来吃。正所谓拿破仑之大一口塞不下，吃的有多狼狈就有多香。关键是它的巧克力酱一点都不齁甜，和酥脆的核桃仁可以说是旗鼓相当，请你们原地结婚吧！我本巧克力脑袋愿意做你们爱的见证人。我就说吃巧克力有风险嘛，一天下来不光体重蹭涨，这个眼角的月纹也加深了不少。吃的有多欢就有多后悔。咱也不多说了，只要你能忍受天津大姨的暴脾气，直接闭眼冲。奔一天累坏了，晚上点了这个团圆年食坊的外卖，作为今天完美的收官。他家算是我天津之行吃过最好吃的糯叽叽，我真没夸张。黑芝麻巧克力，这里建议所有的甜品店来学学人家的皮子，怎么做到又软又糯又不粘手。你报我名字得了。这个黑芝麻巧克力真的很好吃，味道很浓郁，超级好吃。虽然黑芝麻的味道比较浓，巧克力比较淡，但融合起来超级好。所谓一山容不了二虎，它黑芝麻的浓郁和巧克力的微甜，搭配的刚刚好。提拉米苏，欧某这个更惊喜，里面有奶酪，就好像开盲盒一样，它里面加了一整块的马斯卡彭奶酪，口感很奇特，奶香味超足，很像蛋糕酱，就是一整个香香甜甜的，但也不会齁甜。巧克力在里面也主打一个陪伴，味道真的超级好吃。它奶酪的味道比较重，很像冷藏过的香草冰淇淋，反正就是好好吃。天了路，天津真是每个巧克力发烧友的天堂，吃了一天幸福爆棚。好了，晚安，老婆们，明天见。Nice。